朋友们看这里降落的飞机，三架同框，看到没有？三架同框，看到没有？三架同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前面这架飞机啊，它是成都航空的。是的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三架，朋友们，三架飞机啊。好，这第一架是成都航空的空客 A320。好，看第一架落地了，朋友们看第一架。是不是啊？第一架降落了，我们来看第二架。我们来看第二架，朋友们，现在跑道上的话暂时没有起飞的。我们来看三架嘛，朋友们，刚才有个朋友说降落的飞机去哪里了，是不是啊？看他能跑到哪里，是不是啊？他还不是降落，看到没有？刚才我们看到了3个亮点，是不是只剩下2个亮点了？看到没有？我们一架一架来哦。降落什么地方？成都双流国际机场。成都航空飞哪里的？它是降落的，它是降落的。它从其他地方飞来双流的。朋友们看，后方还挂着2架，是不是啊？哇，又挂3架了！朋友们看，又挂3架了！哇，今天飞机很多啊，看又挂3架了，朋友们看到没有？你们看到没有？又挂3架了。后面那个亮点还不是很明显，看到没有？又挂3架了，又同时挂3架了，朋友们。看清楚了没有？又挂3架了。好，我们一架一架来啊，朋友们。现在呢，暂时没有起飞的飞机，是降落的高峰期。看，好，我们来看第一架。第一架来了，第二架了，应该是第二架，是不是啊？刚才我们看了3架，前面的3架，现在是后面的3架，是不是啊？好，第二架这架呢是四川航空的。今天下雨了，今天下雨了。哇，四川航空的空客 A320。好，这架飞机就反推后呢，速度就慢下来，是不是啊？慢下来后呢，前方右转，然后它就开到航站楼去让乘客下飞机啊。好，这架飞机就降落完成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继续看降落的飞机啊。刚才我们不是看到3架吗？我们看后面那2架到哪里了？哦，这一次只挂2架了。好像只挂2架了，朋友们。这一次只能看到2架了。我们来看降落的飞机啊。看这架飞机正在由远及近，由高向低，由小变大，由模糊变清晰，是不是啊？向我们这边划过来，朋友们看，现在它只是一个小亮点，是不是啊？待会儿它会是变成一架很大的飞机。好，我们来看这架飞机啊，它现在离我们只有300米左右了。好，看好了，飞机来了。好，国航的空客131，人子气不够，咋可能呀？好看，落地起烟，哇，朋友们看，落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漂亮，完美。好，这架飞机呢就降落完成了，我们赶紧看后面那架降落的飞机啊，朋友们，
刚才我们不是连续看到3架吗？是不是啊？最后一架了，最后一架是不是啊？我要看又挂2架了，朋友们看又挂2架了。我们把这架降落的飞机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又挂2架了飞机啊，朋友们看到没有？这架飞机它正在由远及近，由高向低，是不是啊？向我们这边滑过来，它会由小变大，朋友们，它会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它最终变成一架大飞机。看现在降落的飞机，这个起飞的飞机，它都在等降落的飞机来。朋友们注意看哦，它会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看起来呢，好像不是一架太大的飞机。好，朋友们看好，飞机来了，飞机来了。西藏航空的。好看，落地起烟，反推打开，朋友们看这几架，刚才我们看到的3架是不是啊？就降落完成了。好，这架飞机呢就降落完成了，反推后呢速度就慢下来了，慢下来后前方右转，然后它就开到航站楼去让乘客下飞机啊。好，我们看下一架飞机。